那么我们需要确认一下您的音量，麻烦您说一下您名字。李梦夏，李梦夏，李梦夏。OK，OK，OK， 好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开始吧。嗯，不好意思，你等一下。这是手帕吗？对，一块手帕，我总是随身带在身上。你是丝的吗？棉的。好，可以开始了。梦夏，我们都知道您是个媒体人，同时又是创意人，但是好多人又称为您为艺术家，你到底是什么呢？我是一个救火队员。因为现阶段我的工作呢，就是任何人任何部门只要他们提出呼叫信号，我就立即出现在他们面前，就像救火队员一样。工作不过就是社交，你认同吗？我同意。其实社交呢，就是我们跟外界相处的方式，而在我的工作里面，有三种外交是我必须做的。就是我和我的工作社交。首先，在工作上，我必须大胆又敏锐，我必须要看得很细，想得很多。我必须在工作时负责建立每个人和每个人之间的桥梁。人心中的感受，适时的鼓励他们，这样才能真正的领导他们。外界社交，误会我们去 party 就是玩一玩而已，但是那对我来说真的就是工作。去 party 我必须一直的表演，表演不是虚伪的应付，而是发自内心的让与你共处的朋友们度过一个美好的时光。所以很多时候去 party 很累，但是无论我多累，只要我出现，
我就必须让大家因为我的到来而感到高兴，我出现了。第三，就是和自己社交。我必须常常和自己相处，了解自己真正热爱的事，然后让自己明白，为了自己真正热爱的事情，我必须努力。而有些努力，也许别人看不见，但我会告诉我自己，我自己看得见。为什么你总是带着这块手帕呢？其实手帕就不过是一个简单的棉布，虽然简单，但它有无限的可能。我永远带在自己的身上，就是提醒自己，我也有无限的可能。真的，只是一块简单的棉布而已，很简单的东西，就像我们的梦想一样，很简单，却有无限的可能。我自己就像这块棉布，简单而没有任何背景。不过我有梦想，所以我穿干练的衣服努力工作，穿光鲜的衣服去享受 party， 穿舒适的衣服与自己相处。是的，任何事情都做得到，我也有无限可能。